近日，远东新普化纤厂爆炸，再次揭露企业公安管理漏洞，受害劳工及家属正承受重大损失，周边居民也长期被火灾引起的空污困扰。劳动党呼吁大家持续关注，团结一致，争取劳工应有权益，并向企业与政府发出警示，必须重视职场安全与环境保护。受害劳工如有需求，劳动党愿意无偿提供协助。让我们一起行动，为劳工与社区争取正义与保障。感谢关注。